所以我穿书了，还穿成了小说《陷若金丝》里男主的恶毒前女友。陆晨云今年26岁，毕业于北大金融系的超级天才，真实身份是从小流落在外的金圈太子爷，在校期间创业，毕业3年就将公司市值做到300亿，却因为一场意外破产，一夜之间欠下巨额负债，征信变成了废物，只能跟恶毒女友住在地下室。结果这个恶毒女友嫌贫爱富，对他百般羞辱，还出轨了一个奸夫，给男主下药卖去当鸭子。幸好被女主出金桥救下，在女主的帮助下，不仅重回商界，还找回自己金圈太子爷的真实身份。陈宇，陈宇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我真的错了。我如果早知道你是安家的少爷，我是不会离开你的。所以，你在意的是我的身份，从没爱过我。哎呀，我当然爱你了，我一直都最爱你了，陈宇。丢到山里喂猪，喂猪，喂猪。陈宇，你不能这样对我，不可以！原主就这样被丢进山沟里喂猪，又冰又泪之下，一脚摔进猪粪堆里，活活被臭死了。原主这个时候已经辱骂破产男主好几个月了，这画板都已经全部刷满了。老天爷，这是什么地狱难度？我不想被人情山里喂猪啊！我穿件衣服去给你买榴莲啊。不愧是男主啊，简直帅到犯罪，身材顶级，这胸这腹还有那个，我今天给你买普通的榴莲行吗？猫山王榴莲600块钱一个，我想着攒攒钱，给你换一个好一点的房子住。天哪，世界上怎么会有这么好的男人？家里穷的都住这破房子了，他还愿意给原主买600块的榴莲，连攒钱都是为了给他换房子。既然这么贵，那咱就不吃了。不吃了？糟糕，我是不是变化太大了，让他怀疑了？啊？我突然就不想吃榴莲了，我今天想吃草莓，去给我买草莓。好，我给你买草莓，买最大的。冷静，冷静！除了将男主卖去做鸭，在落魄时期抛开男主也是一大罪状。所以，我现在要做的是在这期间好好陪伴他，并努力对他好一点。等女主出现后，我就可以功成身退了。昨晚还在骂我没用，今天又突然不要榴莲了，难道他终于忍不下去了？好想我。不管有没有明天。也是，我已经成了黑户，又欠了30亿巨款，这辈子也就这样了。他离开我，
也情有可原。陆晨云，我洗好衣服了，你要不要去洗澡？你没走？去哪儿？哦，你说上班啊？我今天休班。他居然会主动洗衣服，这是准备收拾好东西离开我吗？不是说不吃了吗？怎么还是买了？这马上就要交房租了。哦，没事儿，我再去工地多干2个小时的活儿，能赚回来。他昨晚也是少睡了2个小时，是因为反正在家也要被骂，不如出去赚钱。行，那你先吃，我去工地了。这个陆晨云自己都过得那么辛苦，还对原主这么好，还每天都要挨骂，这也太可怜了。就算是为了改变我要被送去山里喂猪的命运，我也得想办法对他好一点。这么脏啊，先打扫一下吧。对面陆晨云，你都说了我不喜欢吃榴莲，为什么还要买？糟了，我会不会太凶了，伤到他了？我那个找老板娘退了580，买了画板还有颜料，剩下这些给你。给我。啊，你以后不要再自作主张了啊，我不喜欢。还有，你以后必须10点前到家，你都没有一个手机，万一我出了什么事情，我找都找不到你啊！说话。哦，我知道了。行，那我洗漱去了。他不花我的钱，是不喜欢我了吗？这么香，做什么呢？看看。陆晨宇，你这做的是什么啊？这么香？蛋炒饭啊，等会儿你尝尝好不好吃？行，我立刻就去洗漱。好香啊！好吃，陆晨宇，你有做女星下厨的实力。你以前总是说我做饭做的难吃啊。这是原主说的，可不是我说的。那我是说，和以前那个大别墅里的没法比啊。其实也还行。你这2天不太对劲，说话也有点儿。那怎么样？
非得我这样骂你吗？刚才倒也不用。哼，陆晨云这个聪明蛋，说话一不注意就怀疑我。哼！我吃饱了，先去工地了，你家慢慢玩啊。哎，陆晨宇，你别忘了，今天晚上10点之前到家，这是我们家最新的门禁。OK， 我好歹也是美院的学生啊，我就趁下班出去摆个摊卖个画，不就能早点从这个破房子搬出去了？行，今天超时正好是晚班，我就趁下午上班前去摆摊。出发！画画啦！10块钱一幅画，10分钟画完，走过路过不要错过。妹妹，画画吗？是的。你坐。好吧。哎，辛苦嘞！又大又甜的西瓜太大了。好啦，看，可以吗？可以，谢谢。10块。下次再介绍朋友来，拜拜。拜拜。画画啦，10块钱一幅，还真是10分钟画一个人，画工好好啊！难道是央美的学生？不可能，央美的学生肯定很贵。这么一会儿就赚了30块，这么看，我一天岂不是能赚100块？也太厉害了吧！10块钱一幅，晒。陆晨宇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去拿公我门的盒饭，碰巧遇见你了。你还会画画？我可厉害着呢。我自己也能赚钱，买自己想要的东西啊。自己赚钱？他已经不需要我了吗？天，难道语气又不对了？我要骂他才行吗？我今天可是已经赚了40块钱了，明天还有好多人要来找我画画，我根本就指望不上你这个废物！救命！我36岁的嘴里怎么能说出这么冰冷的话？对不起，我真不是故意的。你想要什么？我当然是宁愿坐在宝马车里哭，也不愿意坐在你自行车后座上笑啊！我知道了。应该是生气了吧？哎，帅哥要画画吗？坐。来一个。行。来旅游啊？对。那我给你把背景也画上啊。好。好，你看看。哇，这么像啊！10块。好，可以介绍朋友来啊。好，过去了。好，谢谢。吃吧，小男朋友给你买的。哇，3荤1素，现在工地都是这么好啊！单独给你买的吧，反正我看他手里拎着一些其他的盒饭，就这个不一样。我这么骂他，他居然还对我这么好。小伙子长得挺帅的，对你挺好的，你咋那样说他呢？大爷，我觉得你说的对，我也觉得自己渣渣的。我也不懂你们年轻人什么想法，不过我看他也没生气，反而被你激励了。回去啊，拼命工作呢。怎么可能不生气？等他将来手握大权，第一时间就会送我去山沟里喂猪的。
陆晨云，你看什么书呢？《穷查理宝典》。死嘴，想瞎问。哎呀，我先睡觉了。你的画工非常成熟，非一日之功。你什么时候学的画画？我还没问你什么时候学的经济呢，怎么做到毕业几年就市值300亿的？大学啊，我金融系的。那你的同学们也没这么厉害啊，我看这也非一日之功吧。厉害，但他们也没有我破产破的厉害啊。哎，你要相信，这些都只是暂时的，总有一天你再次站起来。啊，对了，你上班就在这附近吗？不算近，走路回家要3公里。这么远，那要不给你买辆自行车吧，上下班能省点时间。我当然是宁愿坐在宝马车里哭，也不愿意坐在你自行车后座上笑啊。不早了，睡吧。哦。你还没回答我刚刚的问题，明天看看自行车？不要了，下个月要交房租。那交完房租再说吧。其实我接画稿也能多赚点钱，这个月肯定给你买上自行车。不要自行车，睡吧。一上午画了6张，算了60块钱，比昨天多了20块，是个好兆头嘛。美女，能帮我画一张画吗？不好意思啊，我这儿要收摊了，今天下午还有别的事儿，明天吧，明天可以吗？那明天不见不散。我叫安百元，是隔壁央美大3的学生，很高兴认识你。我叫冉月，你是央美的学生，那你画工应该很好，为什么要找我画？你说呢？该不会是刻意找我炫技的吧？我觉得你自己完全可以画，不用找我浪费钱。我喜欢你的画风，很温柔，素描的线条也很流畅，在央美的话算很优秀了。真的？那你还是有点眼光的。这样吧，你找我画画的话，我可以给你贵一点。我果然很有天赋，看来以后就算被陆晨云抛弃，也可以靠卖画养活自己。那我们就明天不见不散啦。明天见。陆晨云，你真是个没用的废物！你就带女朋友住这么破的地方，好意思吗？跟你谈，不如跟狗谈。陆晨云，我只是想吃600块钱一个的猫山王榴莲，你又不是买不起。你一个大男人磨磨唧唧的，
你这样活着有什么意思啊？净给我买些生剥榴莲。不要抛下我。凭印象画了个大概，明天就能交稿了。我真是个天才。屋里还在下雨啊！楼上漏水了吧？天哪！找下物业。有人吗？你好。干嘛？啊，你好，我是楼上 B101的住户，我们家楼上好像漏水了，全部滴到我们家来了。我去敲了门，但是没人开，你们能去看一下吗？剩多少水啊？一开始不是很多，现在越来越多了。行，我打个电话吧。人接，明天再说吧。洪总，不是，那我们家现在没法住啊，这你家漏水是我的问题吗？大半夜他妈下这么大雨，我使办法。湿死了。全湿了。杀人了我天哪！喂，物业吗？我们小区是停电了吗？断电了，明天请你来看。可是我刚刚去找你们了，我说我们家还漏水呢。陆志云，这是你家，你不来管管？打电话。他没有电话。太丑陋了。啊I feel the time we made, the same as a burning fire, can never ever fade away and go like this. 阮月，你没事吧？林晨宇，怎么才回来啊？家里又是漏水，又是停电的，楼上没人，物业也不管。别怕，我回来了，我来解决。你去解决吧。就是喂，我们家楼上漏水了。房子漏水归物业管，我们只能去找物业协调。但这么晚了，还下着大雨，要不你们先去住酒店？不怕了，
我预约了开锁的师傅，明早8点到，先睡吧。你今天累了一天了。不怕啊，我在。你要是怕的话，我往里面睡点。陆晨宇，我们应该明天早上7点多才会醒吧？那到时候水会不会已经淹到床上来了？不会，渗水不多。那个开锁师傅，他明天早上8点前能到吗？估计还得算上路上的时间吧。那他来了，我们不是都已经上班去了？不去了。不去怎么行啊？不去上班就不挣钱了。下午再去。你帮我装饰一下。我可厉害着呢，我自己也能赚钱买自己想要的东西啊。不去上班就不挣钱了。醒了。先吃饭吧，楼上都处理好了。不过房东说得重新刷墙，到时候可能会有甲醛，给我们找了个宾馆过渡一下，不用我们出钱。你看，行吗？这当然可以啊。陆晨宇，你一早上做了这么多事儿吗？还是说你一晚上都没睡啊？你还好吧？我能有什么事儿？挺好的。吃饭了。沈玉，你终于来了，我还以为你换地方啊。没有，我家里有点事儿，所以来晚了，换成晚班了。不过你放心，我很快就画好了，昨天已经帮你轮廓画了。坐。看来是认出了我的表，果然是个嫌贫爱富。好了，你看一下。微信收款到账1万元。你这是不是多打了3个0啊？没有啊，我觉得你的画就值这么多钱，1万块还算少吧？不行，我得退给你。好吧，那你加我微信吧。行，我马上退给你啊。转过去了。好的，那我就不耽误你下班了，改天再找同学来找你画画。拜拜。谢谢，拜拜。退款也不用加微信啊，这人总觉得怪怪的，不会是杀猪盘吧？拉黑！哼，想骗我？我可聪明着呢。这就加上微信了，我都还没加上。攒钱，我要攒钱买手机，加微信。哎，陆晨一，你漂亮的女朋友来找你了。嘿嘿，瞧瞧，干到这么晚，女朋友心疼了吧？陆春玉，你小子好福气啊！让咱们去看看他女朋友长得多漂亮。哎，我也去看看。走。你们干活，我先走了。大男人这么小气。哎，咱打牌。来，哎，咱们打牌。
陆晨宇，怎么回事啊？说好的10点钟之前回家呢，你怎么说话不算话？干活太投入，忘了时间。人家都是玩的太投入，你干个苦力活还给我干投入了，我真的是，你脑子是不是有病？可能吧。酒店开好了，快点回去睡觉。睡觉？得找时间给陆晨宇买个手机，联系也太不方便了。走啦。我去，这浴室的玻璃怎么是透明的？这指定正经啊！不愧是小说男主啊，这身材简直犯罪。我怎么开始口渴了？哎，不行，不能看了，这是女主的肉，不该我吃，去睡觉。陆晨宇，你怎么又在洗衣服？昨天不是洗过了？刚才洗脸的时候不小心溅到水了。溅湿了你晾干了不就好了吗？干嘛重洗一遍？哦，学到了。陆晨宇，你好笨啊！看来你只是脑子聪明，生活经验可是不如我呢。先吃饭吧。嗨，陆晨宇，等一下，我给你买了个手机，微信号和电话号都是用我的身份证注册的，你放心用。你微信号不是用不了了吗？先用这个吧。是，你不是要攒钱买衣服吗？我可不想半夜家里漏水修房顶的时候找不到你人啊！还有，每次要我大半夜的去工地接你啊，拿着。谢谢啊。哎，浩瀚吗？你给他赚那么多钱，他就给你买这么个破手机。怎么又是你啊？关你什么事儿啊？我调查过，你每天要做2份苦力，1个月至少能赚1万多。再怎么样也沦落不到住地下室吧，哥，都是他拖累的你。别叫我哥，我是自愿给他钱花，不是拖累。陈云哥，爷爷都说了，只要你能再次创业成功，就让你回家。可你现在这样，猴年马月也回不了啊！认错人了吧你？哎，哥，你的女朋友出来那几天就只加了我一个人的微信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她看中了我这手上的表，价值几百万，她想红杏出墙。那是你非要给她转那么多钱，故意骗她加。这转钱也不一定非要加微信啊！你要是不信，我现在就发微信约她出来吃饭，你看她出不出来？我女朋友还轮不到你来测试。你什么时候偷拿她手机把我删了？我告诉你，不管你是冲着谁来的，再敢招惹她，别怪我对你不客气。陈云哥，你脾气也太暴躁了吧！我这可都是为了你好啊！
啊，是我，陆成云。学长，这几个月一直没有你的消息，我们都快急死了。你最近过得还好吗？我还好，你们呢？我们都好着呢。学长，你是想重新创业了吗？只要你需要，我随时可以辞职加入。哦对，我还攒了几十万存款，你需要的话，我都可以拿出来。为什么这么信任我？当然是想给你闯出一番事业。学长，你是我们学弟的偶像，我们都相信你能做出更好的成绩。我暂时还没这个打算，你先好好干。对了，你记得我没有得罪过一个粉头发的大三学生，或者是商业巨鳄的儿子吗？姓安。安？没印象。好吧。哦，对了，学长，你跟那个谁还在一起吗？啊，还在一起。哦，那嫂子人还挺好的，她真爱你。哎，我回来了。哎，你回来啦？哎，我想学着怎么在网上卖画，都在研究别人怎么做呢。好。画的也不怎么样啊，这就有这么多粉丝了？我画的比他还好，而且每天能画50张。哎，陆成云，我好像找到赚钱的方法了，我也要拍视频去宣传我的画。我。救命！我居然都看到了，这人怎么洗澡不穿衣服啊？不是，冷静点，他就是个纸片人啊！你什么世面没见过呀？是吧？哎，贝贝可，我冷静一下啊！庆历4年春，滕子京摸到大腹肌，积极复积极，滕子京，他非得去吗？你在这说什么呢？没啥。